过了40岁，最好的养血方式是化瘀。教你一招：乌鱼无毒，气血足。过了40岁以后，最好的养血方法就是化瘀。今天来教你一招化一身淤堵，让你无瘀无堵，一身轻松。为什么说最好的养血方法是化瘀呢？人过了40岁以后，血液的再生能力不如年轻时候了，血管也会逐渐失去弹性，并且这个时候阳气也会渐渐衰减。阳气不仅能推动血液在脉道中正常运行，还能使血液不寒。一旦阳气虚弱，血液的流动就会变慢，凝滞在脉道中，最终形成淤血。这时，淤血堵在身体里面，不仅会影响正常血液的运行，还会妨碍新血的化生。正所谓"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"，所以人到中年一定要学会化瘀，血管通利，气血运行无阻，才能有源源不断的新生血液。那针对这种情况，清代名医王清任留下了一个很有名的方子，叫做少府逐瘀汤。现在也有相对应的中成药，叫做少府逐瘀丸，里面用到了小茴香、肉桂、干姜、盐胡索、没药、当归、川芎、赤芍、蒲黄以及五灵芝这10味药。小茴香、肉桂以及干姜这3味药都是辛温的，辛能散寒，温能补阳。这几味药既能驱散体内的寒邪，又能补助阳气，可以化掉因受寒导致的淤血，让血液开始流动起来。当归、赤芍、川芎这3味药既能养血，又能活血，帮助心血化生。蒲黄和五灵芝、盐胡索以及没药，则是有活血化瘀、通经止痛的作用，对淤血导致的各种疼痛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这一方子下去，既能化掉体内的寒，又能盘活瘀滞的血，还能促进血液的化生。对于上了年纪、体内阳气不足又有淤血困扰的人，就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当然了，每个人的情况都不同，所以具体的用量我在这里就不说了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建议大家可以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参考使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